各位同学，下午好啊！欢迎你们，我们做开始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神主啊，让我们同学们明白这学习的意义和价值。我们在中国这片土地上面生活，我们面对很多的偶像崇拜啊。其实，在公共环境里面，我们面对一个拜孔子的问题：孔子到底是人还是神啊？值不值得我们拜啊？也用不着我们去污蔑，或者说把他辱骂成孔老二啊！天父怜悯和帮助我们，这个古老的意识形态现在是重新来，看顾我们人，天父求主带领和帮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好，各位同学，我们中国人在中国文化传统啊，有一个习惯，就是把人当成神。一个人活着的时候呢，就跟你和我也是个普通的人，但是死了以后呢，我们很乐意把这个人当成神来敬拜，比如我们的爷爷和奶奶。请问你爷爷和奶奶是不是神？不是，不是，是不是神？他能不能保佑你？不是。有没有本事保佑你？比如说你生病了的话，你求个你爷爷，你能不能好？能不能？你们说能不能？不能。不能。绝对不能。那么你爷爷或者说爷爷的爷爷死了以后有没有变成神或者变成鬼？有没有？有没有？是不是回答？没有。没有没有。嘛。我们中国以前我跟你讲过啊，中国人宗教起源的时候，中国人的有一类神明就是人鬼啊，人变成鬼啊，这是一般人变成鬼，很厉害的人那就变成神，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国家一个很难的破除的偶像习惯，就是我们先祖死了，你要是不拜，你周围的左邻右舍就会指着你骂，或者戳着你的脊梁被骂你亲戚你很难。在你亲戚环境下面生活下去，明白吗？有没有遇到这种难？你们家的先人过世了的时候，你们家有没有去拜他？没有。那很好啊。那么孔子呢，是个知识分子，在从前的时代里头，我们中国人只要读书啊，你要想做官，你就必须拜孔子。必须拜孔子，现在正在恢复这种传统。我们公立学校已经开始慢慢的拜孔子或者拜别的什么人了已经开始。我们的公园里头也开始立孔子的像了。孔子，民间广东人特别拜关公中国一个文圣人，一个武圣人，你听说过没有？还有一个呢，武圣人，听懂吗？我们认为很荒唐的一个生活习惯到今天为止我们很乐意把人当做神来拜，以至于我们这个民族的苦难一直没有个尽头。西方有西方的苦难。大家就西方人有西方的问题，我不如说中国人比别人低人一等的时候，我自己是中国人，我不会贬低我们这个民族的，但实际上就是这样子把它当成说圣人去拜，所以我们需要整全的去了解孔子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是不是跟别人都不一样，他多一个脑袋还是多个胳膊还是怎么回事？不。那么我们如何正确的评估孔子？那我们就需要了解最原始资料，就是《史记》所写的孔子世家，明白我的用心良苦吗？你要在中国传福音、宣教、牧养信徒的话你必须了解孔子，就像我们必须了解毛泽东一样的，他就是个人。可能在某些方面才干比较突出，那孔子的才干比较突出就是在教育方面
在教导人方面，在思想教育方面，他是个很优秀的老师啊。那么毛泽东呢，在军事在政治方面呢，他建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这是他很优秀的地方。但是你没必要向毛泽东去烧香啊，他自己也没有叫你去烧香，孔子也没有叫你我们去拜他。那你拜他的人，孔子不负责任，毛泽东自己不负责任，你要拜他，他都已经过世了，没必要指着孔子骂或者指着毛泽东骂啊，知道吗？我们基督徒啊，我记得我的老师啊，林默师啊，林子清默跟我说，我们讲过一句话，我们评价一个人的时候啊，尤其是一些思想性的历史性的人物啊，或者同学啊，你要中肯啊，中。或者叫诚恳啊，英语也就反中文也翻译了诚恳啊。明白什么叫诚恳吗？或者叫中肯吗？啊，明白吗，各位同学？什么叫诚恳？或者中肯的看去诉说一个人，很诚实。对，诚实，中肯就不要污蔑人家，也不要高抬人家。不是说这个人我很喜欢他，什么缺点我都不说啊，他有什么问题我都不说，只说他的优点，或者说我喜欢一个人，或者我说我很厌恶这个人，我就怎么样呢？就辱骂他，说他是孔老二。前面我们都讲过这个事情啊，我们讲到孔子的时候啊，我们这个国家是完全是两码事，一个是有的时候呢打倒孔家店啊。有的时候呢把孔子呢怎么样呢，那个粉末粉都给拆了。其实不管孔子什么事来着。或者有的时候你搞孔子学院，有到处呢立他的雕像。哎，这么着。其实他就是一个理想主义者。一个理想主义者，他没有什么特别的宗教。他没有什么特别的宗教。他是思想主义者，理想主义者思想。然后呢一辈子想当官没当成。他的社会就是个啊，明君加贤臣的社会理想，谈不上什么人权啊什么的啊。那么我们继续来分享，各位同学啊，继续来分享。继续来分享孔子是个什么样的人，希望我们基督徒在这个世上啊，能够对这些啊非异教徒啊。不是我们的弟兄姐妹，也不至于污蔑人家，也不至于来跪拜人家，两个都不要，而是实实在在他做了些什么，父亲做了什么事情啊？孔子年三十五，被季平子以后啊，赵伯以斗鸡啊，这个斗鸡啊，故得这鲁昭公，昭公率士击平子，平子与孟氏季叔伯三家共攻。赵公啊，就是什么意思呢？鲁国啊发生内战啊，而且那个啊三大啊更小的诸侯啊就跟鲁昭公呢打仗啊，一对三啊，一对三的时候呢，昭公就打不过啊这三个贵族啊，就跑到了齐国。齐国呢把昭公呢放在一个叫干侯的地方。此后不久的鲁国呢大乱，孔子呢就只好跑到齐国去了，到齐景高昭子的这个家臣，就是跟那个叫什么呢，家臣嘛，就是中国古代的一个封建制度下面的一种官位啊，打上以后呢与齐景公呢交往，但孔子他是个好学的人啊。孔子与齐国太史啊谈论音乐，听说有个叫邵啊，这不读邵啊，邵啊，邵啊，一首邵的乐曲啊，这个邵的乐曲呢就是很美啊，不知道美到什么程度，没听过啊。孔子呢陶醉在其间，三个月不知肉味啊，就是说一天到晚的享受这个音乐，也就是孔子是什么呢？是一个很有艺术才华的。这个故事告诉你。他喜欢政治，但更喜欢这些艺术啊，这些美好的东西，就这么一回事啊，就帮助我们了解孔子，就这么一位人啊，他不是神，
啊，他也不是个什么丑不拉几的，或者说啊，就是一天到晚跟国王拍马屁的，也不是这样子的，对吧？有马屁精，或者道德很低下的人，他是个有艺术才华的，就这个意思啊，明白了吧？啊，我们一个个的来讲啊，我把那文言文和那个古文整了啊。老师，啊，这讲过了是吧？哎，你老说，师，哎，孔子是不是季平子？季平子是另外一个人。哦，好。啊，季平子你看来是另外一个人，就是鲁国下面有个贵族叫季平子啊。他们因为斗鸡啊，就是打鸡比赛啊，有点像现在的这个啊，英国或者西班牙的那种足球流氓。斗鸡本来是个游戏，大家知道，哎，鸡跟鸡打架。那为了这个事情，我们搞不清楚啊。这就发生了什么纠纷？就是说，得罪了鲁昭公，就是玩这个游戏的过程当中，得罪了鲁昭公，然后他们就一起打架，这个是，就人性的事，玩游戏玩出毛问题来，这个好像讲过是吧？上回，讲过对，讲过我想起讲过啊。这个讲过的啊，讲从24页开始讲起孔子年42，中国古代古人的年龄啊，我跟大家说啊，在汉朝秦汉时期啊，是啊，整体平均年龄是27岁到29岁之间啊，知道吗？孔子42岁已经是高寿了。为什么会死那么快？主要是婴儿的出生率啊，死亡率低，叫小孩的死亡率很低啊，死亡率很高，说错了，死亡率很高。中国人到民国时期平均寿命是39岁啊。民国时期就西方引进了西方的这些医学技术啊这些东西，寿命的提升。现在是72岁是什么？医疗水平的发达。就孔子能够活到42岁已经怎么样呢？非常厉害了。后面还讲，跟孔子的生活习惯很有关系啊。孔子生活习惯非常好啊，非常好。我跟大家讲，后面我们再讲，一个个的来讲啊。你不要把他当成圣人的啊，也不要骂他说的是个流氓，好像他一天到晚跟那些当官的拍马屁样子就为了当个官的人，他都两者都不是啊，他不是流氓。地痞或者文化流氓，他也不是的，神或者说也不是什么圣人他就是很优秀的、很杰出的一个教书先生或者是个教育家，或者是个思想家、学者这个可以说得上，君子老师，哎，那孔子是生活在什么朝代的呀？我的天呐，你是刚刚来的是吧？有几节课，没有上。哎，对，孔子生活在春秋战国时期啊，春秋时期啊。好，没事，不知道可以或者没关系啊。但我一听你好像没来参加课程的，因为我也前面讲过啊。孔子42年，鲁昭公在刚好就齐国死了啊。然后呢，这里这个故事讲什么一个故事啊？那个季桓子，桓这都桓了，不都横了？季桓子继了鲁国的位道啊。季桓子呢，就是挖到一个瓦罐，瓦罐里头有一个像羊一样的东西，问孔子说：“我们看是不是这只狗？”但据我所知，听说过那个山林里头有个怪物叫魑魅魍魉，这山林怪。这里也给大家讲一下，在中国古代有很多的动物，今天呢怎么样呢？因为地理环境的破坏很多的动物流传到今天呢就没有了，知道吗？比如说龟和魍魉还有个网象，还脱离在汾阳就生活在那个汾堆里就或者说窟窿那地理挖窟窿的这些动物呢，都没有了。就孔子呢，他很熟悉这些动物他讲了一个什么故事呢？叫大禹传说当中，吴国攻打越国
得到了一根很长的骨头，就吴国呢派使者去请教仲尹，请教孔子这是种什么动物啊？那么孔子告诉他呢，这是防风氏的一个骨头，然后呢讲那个，人有身长啊，有一般人就三尺，短的就三尺，长的不过三丈啊，三丈就是2米多啊，古代的一丈大概相当于现在这百分之秦汉时期更远的我们不知道啊。秦汉时期的那个尺寸，比如说一尺，相当于我们现在的7寸啊，大家知道吗？它没有今天这么长啊，就70%的啊，就三丈呢，就是全是一个巨人，就这么回事啊。这种故事讲什么呢？孔子呢就知道啊，各种的人物啊，各种动物啊，各种传说中的动物也好还有传说的什么远古时期的人的身高啊，在讲这件事情啊。这里谈到什么是神啊？孔子的宗教信仰，吴客是什么呢？从那个江苏来的这种客人朋友就问孔子什么是神？就三川之神足以纲纪天下，就是说名山大川的神灵呢，他们呢掌管天下，你守拜他呢就是神啊。那么，江山社稷呢是公侯啊，就是王公贵族来管，属于王者。在孔子的眼里头，那些神灵呢是掌管大自然的，然后呢，这个社会呢是这些公侯伯爵啊，这些人呢在掌管社会啊，这孔子的看法就这样。也就是说，假设孔子心里头有神的话，这个神是干嘛的？有一点像现在知识文化之基督教徒啊，他们认为。上帝掌管天地万物，但是呢，不掌管人类社会。人类社会呢，是首先在管搞政治的人，政治、经济、军事啊，领袖来掌管人类社会。明白这个意思没有？明白没有？没有。孔子的这个宗教观就是这样子。老师，你能再说一遍？我没听清。就是我用那个啊。我就害怕同学没认真听，是吧？因为我眼睛看不到，因为这比较难懂，是文言文的。我用原始的资料给大家讲。孔，你看一下"三川之神足以纲纪天下"什么意思呢？神只掌管天地万物，但是人类社会呢是由王者来管，有点像现在的文化基督教徒。神掌管天地万物，不掌管人类社会，人类社会是由。政治、经济、军事领域各个领域的人在掌管，明白了没有？明白了。好的，一定要明白啊！这叫文化基础，就孔子的神宗教信仰就是这么一码事啊。在美国，杰弗逊、华盛顿、富兰克林、英国的洛克他们所向的神就是这种神。因为我们基督教信仰上，它是这一端。不过他是美国总统而已，明白了没有？老师，你说哪个总统来着？华盛顿、富兰克林和杰斐逊，听懂了吗？知道了，知道了。哎，就是自然神了，自然神，神不管人类社会的事，人类社会是人类自己管。听不明白。不知道有没有听懂，因为年纪有些同学年纪比较小啊，求助怜悯啊，都听明白了没有？都听明白了没有？明白了，明白了，所以这种信仰呢，不只有美国人才有，中国古代的孔子啊，他所信的是就是这么回事啊，就是这么回事。然后呢，再讲一下啊。在季桓子做鲁国的王的时候有一个臣叫聂臣的，就是说叫蠢臣叫郑良怀对和个杨虎呢有矛盾他们之间呢闹冲突杨虎呢就赶着一个郑良怀攻山不留
然后呢，这个郑娘怀了很多人交哄，杨福呢把他抓了，就争起那些故事啊，就有一些啊。然后呢，在鲁国呢争权独立啊。那么孔子呢就不屑于当官，看到没有？孔子不孔子不是什么意思？孔子就不去不当官，就朝政很乱了。这种这种，这跟基督徒的观点是反的。耶稣啊，道成肉身，是人类社会好还是不好？我问大家，耶稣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界上，是以色列好还是不好？或者是人类社会好还是不好？好，不好。我跟这个圣经里头，我听到你这话，我就你读一下约翰福音啊，约翰福音第一章。耶稣来到这个世界上面是因为人类社会很美好，所以他很喜欢这个社会，还是人类社会堕落了？很堕落的。对，你好还用得到拯救吗？对啊，你好你还下来干嘛呢？对对，不用了嘛，对不对？是因为不好，所以基督来拯救这个世界。但是孔子的态度，不，孔子不是退休诗书礼乐啊，孔子是一种怎么的呢？他没有这种拯救，他有改变世界的想法，但是怎么样呢？他没有拯救的这一心智啊，就是两码事。你可以想到那个宣教士为什么来中国啊？是中国菜啊？我问大家，是中国的菜好吃啊，还是茶叶好喝？马里逊来中国宣教是因为中国的菜好吃，还是中国的茶好喝，或者中国的美女吸引他？不是。不是，那他来中国干嘛？拯救中国人的。哎，对呀，你必须有这种思想，否则啊，你就不明白耶稣基督和孔子有什么区别啊。就算是道成肉身的耶稣，也跟孔子不一样。他是拯救人的态度，这就是我为什么今天我也跟大家不明白，说为什么我在中国教中文，我一直很挣扎。我小孩子呢，喜欢英语，我们也都喜欢学英语啊。孩子要不要去美国留学？就是我们的信仰是拯救人的，不是因为这点好啊。有一个人，我神学院有个同学啊，他说他一个很肮脏的比喻啊，就是你人家回城一样的，你为什么喜欢中国这个肮脏的地方？为什么不逃离中国？我就问他一个问题，什么是十字架的道理，你懂吗？或者说我基于十字架的原因，我能不能留在中国？他就无法了，就进了这文化基督教徒啊，他们的心怀就像孔子一样，你留在中国，我为什么留中国？是不是中国好啊？不好，那你留在这干什么？拯救灵魂吗？对不对？是吧？拯救人的灵魂吗？就这个原因吗？还要干嘛？你不是侮辱马里逊的？说马里逊来中国，这个菜好吃啊，马里逊来中国的啊，这个的茶好喝。或者这个美女多来吸引他过来是吧？不可能，你就侮辱人家嘛。你看孔子和耶稣就是两种不同的生命，知道吗？孔子不是退休诗书礼乐弟子名声，就孔子呢看到这个打过来你打过来我打过来你打过去我打过来你打过去怎么样，在争权独立的时候他就摇头，就我不当官了啊，清高啊，看这种人清高，退休诗书礼乐弟子迷踪，就是他的那个学生就很多了啊，自远方目不受益，这是个很好不错的老师啊。只能说这世界上他是个很不错的老师，很多人呢在那读诗啊，诗经嘛，书呢就书书经啊，书礼乐啊，诗书礼乐书啊，古代的这些经典啊，礼呢就是应该怎么样待人接物啊，礼法啊，周礼，乐呢就是音乐啊。叫孔子很博学啊，多才多艺啊，叫孔子还有一个还是个武士啊，就很孔子迷政啊，知远方目不受益也啊。然后呢，定公八年，鲁定公公上不留独立于季氏，因杨虎乱，欲废三桓之事啊，等等这打仗啊，那射子季桓子，桓子杂之独托。定公九年，杨虎不胜，崩于杞时，逝死呢。孔子呢，什么年五十，就是。孔子啊，四十多岁啊，三岁，这七年时间呢，他其实他很想在有一番作为，但是鲁国太乱了，甚至他没有办法有作为，
做回不来，他得干嘛呢？当然他也不是一个很，哎，像那个啊，那像那个屈原一样的啊。你把孔子跟屈原比，你觉得孔子的伟大，你就明白了。屈原看这整个这段，他会怎么样？屈原是怎么回事的？有没有知道啊？屈原是干嘛的？同学们，屈原是干嘛？没人有谁知道屈原的？楚国的屈原，我知道屈原就是那个跳黄河自杀的那个人。没跳黄河，跳那个汨罗江，而不是黄河。汨罗江在湖南的汨罗江啊，他被贬了啊。当时湖南是个野蛮之地，知道吗？世塞之地。那么他在楚国啊，大概隐是在湖，就是湖北啊，做官员，把他贬到湖南去了。那么他呢？看到楚国跟秦国打仗，楚国输了，他怎么样呢？他就怎么跳河怎么样呢？自杀了。下面孔子啊，你觉得孔子坚强些啊，还是屈原坚强些？哎，对，他不像屈原，他国家灭了，他就投河自杀了。那就是孔子这样的，我做不来，今天我没办法改革，因为是人嘛，他凭自己的血气，他确实也没办法拯救这个事、啊。老师，他就是这样，我能干就干，不能干回家拉倒。他也没有拉倒回家，但是他没有拉倒，因为孔子倒不至于那么悲观啊。他就退休诗书以乐，弟子迷中，就什么意思呢？我教书，我今天干不过你，你们厉害，那我就培养我的学生，有一天怎么样呢？继续来。孔子是个乐观主义者，带着吗？他是个理想主义者啊，带着吗？他虽然是个人啊，但是他是个很有理想的人。前面我就讲过了，他是理想主义者，就是说我今天确实干不过你，你们可厉害吗？我一介书生，对不对？我有可能你们这样打仗，我也没兵，对吧？但是我去教书，啊，我培养学生啊，对吧？我可能会死啊。我已经40多岁了，那古代的人生七十古来稀嘛，真的是，因为平均年龄就是27岁啊，27岁我就人生活了一大半了，对不对？我能干多少事情，还能活多久，没人知道，对不对？我干脆修诗书礼乐，我在研究诗书礼乐，然后呢，教授学生，这学生我怎么呢？我可以收点腊肉吃一下嘛，对不对？收点学费，然后我自己可以生活，对不对？我也把我的思想，把我的精神传递下去，让我的学生有一天。把这个我会了，当时学生年轻啊，对不对？看到吗？孔子他是很乐观的，啊，他是个理想主义者，啊，我们就看了一下，就是你怎么知道你跟屈原比？屈原就很悲观，很绝望啊！你不听我的啊！我你看烂成这个样子，我也难受啊！安民生之都叫什么？叫入。蛮蛮兮，其修远兮，吾道将上下而求索，求什么？求不到什么东西，没了。他就靠天问了，屈原型的天问，就问苍天，怎么会这样子？他有没有找到答案？啊，然后他也唱歌啊，一个人很悲伤，也没人同情他，啊，没有，啊，等不等他这样来干嘛？就自杀了，自杀了，啊，这不好啊，这不好。孔子呢比较乐观啊。屈原呢，在中国知识分子人这种悲观啊，这种悲观的孔子呢，代表一种乐观的情绪啊，不用就不用拉倒，不用啊，但是他没有拉倒，退回去，他就教书去啊，教书去了。就中国儒家知识分子人生的理想就是当官，当不官怎么当不成怎么办？教书就这样的啊，就这样的。好，这样子，公山不留以后来当了。以废叛济世，使人召孔子。孔子呢，就是寻道弥久啊，温文无所事，就是一个人呢，不吭声啊，没人用他，是孔子啊。那么，他的学生啊，高兴，就是那个子路，因为公山不留不是个好人。那孔子呢，长期没人使用他，他也想去当官啊。儒家知识分子都是想当官的，孔子也想去当官。然后他的学生子路啊，就阻止孔子，你别去啊。孔子就说啊，他们招请我岂能
没有溢出来，任由我正在东方呢，复兴周道，就周朝的那种制度啊。他一生呢，就追求周朝的制度，因为周朝的制度啊，他实际上是殷人的后裔，他很特别尊崇啊，周文王、周武王和赵公他们之间的社会制度啊。结果呢，没有搞成啊，任命孔子做征都宰啊，后来做司空啊，就是大司寇啊，就是国防啊，就算是司法部部长。司寇是个什么职位？就践行国家法令，就孔子这个法令，不是现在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这种法律，也不是美国这个法律啊，是中国的礼法啊。因为孔子他研究诗书礼乐啊，礼。在中国古代不光是有礼貌的意思，而且代表一个国家的制度啊，他礼和法是一码事啊。这孔子呢叫辅佐那个国王啊，鲁公啊，行使司法权，这叫司寇啊，司寇叫大司寇啊，就是相当于我们现在国家的那个最高人民法院的院长加检察院的院长。因为中国没有三权分立啊，最高法院的院长、公安部部长、最高人民法院院长、检察院院长啊，这三个职务是一个职务，叫大司寇啊，就这个意思啊。那么在鲁定公十年啊，孔子呢，遇到一个麻烦，别人跟他说啊。齐国啊，这里你想看的就看，不想看的你听我讲话啊，听我讲啊，一个什么故事呢？就鲁国啊，依赖孔子啊，那国家呢会越来越强大，有人就担心，谁担心呢？在鲁国的边上是哪个国家？都是山东人啊，鲁国的边上是谁？齐国，齐国就担心。鲁国越来越强大，他就呢，就会把鲁国就把齐国呢干掉啊，或者说啊征服啊。那么鲁国呢就跟这个齐国和鲁国呢，他们就玩了一些啊，怎么的啊？在礼法方面呢，首先呢是文斗啊，文斗是什么？就是不是打仗的这种斗争，就孔子就设相士，就是相就是呢宰相的意思，就帮助啊。鲁公就说，就有武，遇到文士必有武备，武有武士的时候必有文备什么的，文武不分家啊。孔子的思想就是文武不能够分家啊，你一起呢帮助他。那么孔子呢就带领人呢跟那个齐国的人呢就见面的时候呢，有一些礼法，因为他们都是周朝的齐国呢就演一些音乐演音乐的演那个夷狄的，这少数民族的音乐，那是不是很严肃的。孔子就是把他赶走然后呢。齐国鲁国说我们要演工整之乐，就雅乐啊，有一点像我们现在中国人民解放军的音乐一样的。你说中国人民解放军唱歌要唱那个你爱我我爱你吗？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你说你这歌在是不是在军队里的唱歌？不是，我们唱的都是那个不可以的。军队唱什么歌啊？也热血。毛蒙之战，辽阔的高，什么什么什么？军梦。那种很有气势的歌，因为它什么呢？叫工整之乐，这么叫雅乐啊，叫雅乐。壮气歌。壮气歌，军队打仗嘛，你不能说你爱我有多深了，这是干嘛的，对不对啊？要谈情说爱的是男女本啊，然后去唱戏啊，唱戏的时候在中国古代有一些有唱侏儒啊，就是个子比较矮小的一些人呢，
他去表演一些戏，然后作为谋生的手段啊。孔子说不行啊，啊，把个侏儒来给啊杀了，另外的人呢，这个事情呢是个文斗啊，就是呢，在齐景公呢就输了，鲁国呢就赢了啊，就这些叫文斗啊，就是外交方面的一个啊，一个斗争的一个故事啊。就孔子呢，就是说是很擅长于这个礼法方面的，这个故事就证明了，他在掌管周礼的方面呢，所以齐国不如他们吧。好，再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吧。孔子呢，做了大司寇，就鲁定公啊，13年啊，孔子呢，做了大司寇啊。他除了管司法以外，礼法，虽然礼法也进入了外交这个领域，也古代那个分配不像今天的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啊，或者像美国一样的这个国家的制度呢，分得这么详细啊，没有这么回事啊。那么孔子呢，就听说啊。当时跟孔子一起办学的啊，这里你我文言文我就不跟大家读了啊，你想看你就看啊。跟孔子一起办学，除了孔子办学以外啊，还有一个叫邵正某的人啊。邵正某啊，他也在办学，大家知道。今天我们中国人说，教育是从啥的开始的？从中国的教育是从孔子开始的。但是不一定啊，不是这么说。邵正某也是当时的一个教育家，跟孔子齐名啊。只是啊，邵正某呢，他的讲学呢，可以说比孔子更受人欢迎啊，更受人欢迎。就是明星老师啊，有点像现在的唱歌一样的，更很多人呢就跟随啊。邵正某啊，他的思想观点我们详细的我们不太了解。我们根据啊司马迁的记录呢，他很受人欢喜啊，就孔子有很多学生呢，就去追随这个邵正某啊，不再跟随孔子。那么孔子就怎么样呢？把邵正某呢就杀了。孔子那这么狠啊？就这么狠啊？也就是说，儒家思想和中国社会的独裁啊。这种野蛮的独裁是息息相关的，他没有独裁是因为他没有权利啊。杀邵正某这个故事就，老师，那如果那他学生再跟哪个教师跑了，他不会又去把那个教师给杀了吗？那没有杀，我们只讲事实，大家知道，我们不能够猜测人的人品啊。孔子是个很严肃的历史人物，我们不能猜测他的人品。我们根据司马迁的记录啊，就是啊，在鲁定公14年，孔子56岁的那一年啊，是相识，其实相识的有喜事，是什么意思呢？大司寇他是一个最高啊，可能叫三个法院啊，这个司法啊，司法、立法、刑法的这个啊，最高人民法院的。那相识做相国的事情，就是他升官了，升官了的时候呢，别人就说他，你不应该很开心啊，对吧？你这么。你当了官，你得先啊，你得一个什么，对不对？问君子，但是孔子说，我很乐意啊，尊敬下面的人。我虽然啊，我升官了，但是我很乐意啊，尊敬下面的人。就孔子的做人呢，很周到啊，然后，主滥政者邵正某，邵正某就是讲学啊。安静。大同学安静下，一点就记得这个事实啊。我们今天为什么知道儒家它是一个跟专制啊，思想专制的，它不能够人人一己的啊，儒家是不能够人人一己的，它不能够包容别人，知道吗？尤其在权力方面它不能够包容，他把邵正某给杀了。当时孔子除了政治方面的独裁以外啊，他政治方面还有很多功劳啊。比如说宇文国政3个月，他治理这个国家呢，做相士，就做相国，就我们国家阿把手，就阿把手做了3个月呢，有什么意见呢？一买羊肉啊，叫什么这里呢？标记一下啊，周阳屯者富士谷，什么意思呢？
这些做买卖的人呢不能够随意抬价，这什么经济？我问大家啊，做买卖的人不能够随意抬价，这是什么经济？这是什么经济？不知道。你们知道世界上面有些什么经济模式没有？我们国家是什么经济？你们都多大了？我就是怀疑你们的年龄，我就怀疑你们现在年龄了，几岁啊？孟锦旗12岁。我一想年纪大一点的有小同学也搞不明白，魏新宇，这是什么经济模式？就是说做生意的人不能够自己定价格，这是什么经济模式？老师是不是有点集权？集权是集权，政治是集权，那经济模式叫什么模式？我说经济。嗯，老师是调配经济吗？调配经济没调配，是调配经济，这叫计划经济。哦，计划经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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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经济有两种模式，人类社会两种经济嘛，一种自由市场经济，一种呢是调配或者计划经济大家都这么叫的计划经济，你要国家来掌握。老师，社会主义不就是计划经济吗？社会经济，我们国家叫社会主义市场经济，邓小平嘛，给我们一个吃饭的机会或者说，大家知道吗？邓小平搞改革开放，要不然社会主义就是计划经济，但邓小平引进了一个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使我们国家怎么样呢？GDP 世界第二了，这是他的功劳如果这是儒家的话，就搞计划经济。你看孔子就是搞计划经济，别人不能，价格是市场支配的，国家不要干预价格，除非什么时候可以干预？在战争年代或者是饥荒的时候，平时你不能够干预的，你无权干预的，知道吗？战争年代有一些物品呢比较管控对吗？这个是特殊的。那孔子不这么说，男女行者别于途是什么呢？就男女有别这个无所谓男的走一边，女的走一边，不影响你走路就是不是？还有徒步适宜，路上呢掉了东西没人捡四方之客自乎于义者而不求于师就是呢四方的来客因为古代没有酒店或者那么他就把投宿投宿呢就是什么呢？投诉到那个驿站里做生意的有官方的这驿站那以前呢向官方打招呼那孔子呢就是很就愿意接待远就这个意思就孔子呢就你说功劳是苦劳他就做了这些事情他的思想是计划经济的男女有别的然后呢社会的廉政的然后呢官员呢是守规矩不可以乱来这就是孔子他不是神也不至于是个流氓他集权他不容忍不能容忍言论自由不能够容忍就是别人比我好不管他是嫉妒也好还是什么的怎么呢把别人给杀掉了把邵正某杀了政治集权经济呢搞计划他这就是孔子知道吗这是真实的孔子何启生你说老师那个原文他说是周高屯者服事国这周还不应该是玉吗对玉就是买卖了周就是玉就是买卖的意思就是这个高对这原来是很多字和现在不一样对对对这是我在网上复制的一个版本下来的这个尤其是争议因为原来中国文字它没有标点符号标点符号的是后面的中国人这个加上去的知道吗这个周来说我因为读玉就是买卖的意思就没有详细跟他讲因为今天是讲历史不能讲很多的这个文言文的东西讲得很好讲得很好我们知道这个事情知道孔子是个什么样的人邵正某这个猜一下讲一下邵正某呢现在我们知道资料不多主要是司马迁记录的资料他和孔子呢同时办私塾他吸引学生呢过去做
很多啊，把孔子的学生都吸引过去来了。孔子当然一方面是大司寇，那么代理宰相，代理宰相，然后呢把这个邵正某呢以小人之结行啊，就是说他吸引老百姓嘛，到他那里去啊，就会不担心国家社会稳定。今天也是一样的，大家知道吗？今天这社会，你不要讲今天就没有邵正某啊，称杀邵正某到那个韩非子法家啊，治那个秦国啊，秦始皇，凡是地方豪强，在专制社会里头啊，都是要被诛杀的对象或者被赶走的对象。为什么带这么？因为你有号领导领袖能力带这么。在那个时候有号召力就是威胁。你有号召力就是威胁。只要你有号召能力，在集权者的眼里，你都是乱政的，能够获政造反的人，不管你想不想做，都要把你打下去，把你的山头给削平。马云为什么会赶走？马云的号召力太强，你知道吗？刘强东怎么不行？知道吗？明白这道理吗？马云的号召力太强，很多人都很追随他，叫马云叫马什么马爸爸嘛，叫马爸爸。马云很有钱，对吧？有钱有什么用？哎，什么？有钱嘛，不在中国社会，有钱随时可能你没有钱，有权才有用，在中国社会。孔子有钱吗？孔子杀邵正某是因为孔子有钱吗？不知道有没有钱，他有权，他手上有兵器啊，有军队，是吧？不知道同学们能不能听明白，我不知道你们年龄有多大啊？求主帮助我们啊！就是说啊，这个大家理解这个历史就是现实，历史就是现实啊。儒家孔子地位被抬高的时候，中国社会就会出现诛杀邵正某。我上一个去那个去学习历史老师啊，他整个网络都把他给封了，就是他的什么，他的影响力太大了，他随便一个视频呢、都是几十万的人去听啊，因为他的思想又跟官方的不一样，你一点把你消掉，整个网络就把你拉黑，都是这样的。那我们为什么没有拉？一个是影响力太小了，第二个我们记录是怎么的？像我这样，我就不搞文化史，我就讲历史。但是历史就是这样子啊，是吧？所以没有，暂时没把我拉，不是我可爱，没有什么领袖人，没有什么领导力在这。你这么有十几个孩子，你就跟着我学的那学什么名堂？搞出什么名堂来了？是吧？就邵正某就这么死了啊。就这么死的，就是号召力太强，叫乱政惑政啊。跟孔子不是啊，跟孔子啊争啊。马云就是为什么呢？他批评了中国的金融制度嘛。问听众同学们，知不知道什么叫金融制度吗？金融啊，希望金融制度改革啊。然后他的蚂蚁公司就上市，不能上市了，原来在打算在美国上市的蚂蚁啊。好啊，齐国人听说鲁国啊，使用孔子第一招，给他文斗啊，没斗赢，然后选了第二招，第二招是干什么呢？你听我讲，是不是？这个文言文能看懂不看懂，看不懂的今天没办法教你啊。我自己呢，也是没有很认细细的这专业，我把故事给讲给大家听啊。齐国呢就找了80个美女，80个美女呢，然后呢穿着漂亮的衣服啊，来跳舞。在哪里跳舞呢？在鲁国的城南，因为他们俩鲁国和齐国都属于山东嘛啊，这两个山两帮山东人呢就干起来了。怎么干起来了呢？当然不是打架啊，这个美女到他们楼下来就跳舞，唱歌跳舞。一跳舞的时候呢，怎么样呢？首先把谁给吸引了呢？季桓子啊，季桓子呢就吸引过来了，看了上面哎，也都蛮不错啊。然后呢把这事情呢告诉鲁国的君王，你看呢，那个齐国的美女跳舞跳得很好，歌唱得很好看，怎么样？他们就两个羡慕了啊，两个羡慕了就怎么样？
就享受这女乐啊，就请过来啊，给我们啊唱歌跳舞啊，到我们家里来，在店里头来啊，给我们唱歌跳舞，人人都很多开心呢、啊。一开心怎么样？天天也想开心。三天不听政府，就听成什么意思？国家的事情、政府的事情就不理了啊，专门来享受女乐。这个女乐呢，都是当时流行音乐啊，不是肯定不是像孔子喜欢的是少乐啊，或者说啊宫中之乐啊，不，当时流行音乐那种拉腔拉调啊，就是啊，不是那种弹琴说情情爱爱的那些歌啊，啊，很舒服，加上人也美啊。那这怎么办呢？孔子要举行朝政，孔子特别在乎周礼。正周礼的时候怎么样呢？要祭天呐、啊，祭地啊，对不对？祭完了以后直接放肉啊，放肉那谁来放肉？当然不是孔子放，孔子只是啊食寇啊，要国王啊，君王来放肉，嗯、啊，怎么呢？那放肉的时候怎么样？没人放了，孔子就怎么样呢？很生气啊，他就上路了，就走人啊，住在一个叫铜的地方。然后呢，鲁国有个大夫，那叫司机啊，就来问他，哎，你怎么跑了呢？你也没犯什么过犯，你怎么辞职不干了呢？对不对啊？鲁国说，你听到这音乐了没有？听音乐了吗？你看看国王对吧？每天啊过着悠哉悠哉的生活啊，听那个女人在唱歌啊，对，这日子啊在消磨时光，你听到没有？然后呢，这个司机的就返回国都啊，我要对季桓说，问了这情况啊，这个鲁国的季桓子就感叹说，哎呀，这个孔老夫子啊，因为我喜欢啊听美女音乐啊，就怎么呢？怪罪我。当然这里头还有一些故事，司马迁就啊含蓄的讲，那女人长得很漂亮，80个女人又能歌善舞，对不对？鲁国原来的音乐就怎么呢？硬巴巴的啊，硬巴巴的这个啊，官方的音乐，孔子跟他之间的音乐怎么样的？啊，我跟大家讲个故事啊，我们国家原来唱的音乐都是骏马奔驰着，或者是呢，啊，唱那个什么京剧啊，什么，叫什么啊，杨子荣啊，什么啊，反正很难，那种样板戏啊。有一次，我们国家不知道从哪里引进的音乐，是台湾的那个。叫邓丽君唱的啊，很有感情的，整个风靡整个世界啊，弹琴，你问我有多深啊，你爱你有多深呢、啊？月亮代表我的心的那种音乐，老百姓很喜欢听这些，知道吗？老百姓很喜欢。这个呢，这鲁国的季桓子他们呢，就很喜欢听这些齐国的这靡靡之音啊，这情情爱爱的音乐。孔子怎么呢？不行了。不行了，我就跑了，就没办法治理了。那么孔子就跑到哪里去呢？对不起，休息一下，老友，忘记了，大家说3:34过来啊，3:34过来，让大家休息一下，我就说忘记时间。哦，是3:34过来对吧？啊，对啊。大家休息10分钟啊，喝杯水啊，好吧，忘记了时间。父母离弃我，
指教我，因我仇敌的缘故，引导我走平安的路。求你不要把我交给敌人随其所愿，因为枉作见证的和口徒，雄眼的起来攻击我。我若不幸在火人之地，得见耶和华的恩惠，就早已上当了，要等候耶和华，当壮胆坚固你的心，我再说要等候耶和华。的火花围困
这罪孽比我的头发还多，我就心行当场耶和华，求你开恩搭救我，耶和华求你叔叔吧。孔子他这么一个人的性格啊，司马迁啊记录得很好。孔子呢就跑到哪里去了呢？因为鲁国的那个国君呢就比较喜欢美女了，喜欢音乐了。大家注意，音乐也这个孔子也不是这样，有人说孔子是不是太挑剔了？不一样，因为你是一个国家的君王，你可以三天不理国政啊。而且那个时候是个战争年代，春秋战国。你可以刚才说就孔子就很失望了，失望就跑到哪里去？魏国啊，去魏国啊。魏国那个时候呢，他还没大家说人活着要吃饭要穿衣，他怎么呢？寄居在子路的妻兄。子路呢子路是他学生，叫颜卓周家。就他还是做人做得很成功啊，这个他搞政治不行。政治那个环境下面呢，他搞得我就是那个你看呢，孔子做人啊，这个搞关系方面做得很好，是吧？这比我强多了。子路学生的
学生什么关系啊？那什么关系？学生的妻子啊，的哥哥啊，他的关系都很好的啊，就是孔子怎么做人这种，做得很到位啊，人家接待他了是吧？卫灵公问孔子，巨鹿得鹿如何啊？你在鲁国，你得到是分鹿了。孔子说啊，得粮食六万担，粟米六万担。那么魏国人呢，也可能是粮食六万担，就是蛮多的食物。大家为什么他一个人吃得了这么多的粮食吗？六万担等于现在的多少？一担啊，大概是一百斤。粮食卖了换钱。换钱不知道，你看现在在行的粮食价格啊，粟啊，小米嘛。当然这个大家就。他不需要养他的弟子吗？他不需要养他的弟子吗？不，弟子啊，也养弟子。大家注意，这个六万担粮食肯定不是孔子一个人吃了，他吃不完。是一年的收入啊，六万担粮食啊，一担的应该是一百斤，但是我没去查一下啊，汉代司马迁写的时候，这个六万担到底多重啊？大概是一百斤左右，中古一般情况一担的就是一百斤。那么不是他一个人起啊，他是代表他啊所在部门所有的人，都是他用他的工资发啊。这个中国古代它没有今天这么复杂的这种财政制度啊，比如说啊，这里肖老师啊当了个县长，县长呢给我啊两千担粮食，啊，那么两千担粮食我一个人吃得完吗？肯定吃不完。那我这两千担粮食干嘛呢？它货币啊，那古代货币经济不发达，它都是用物品用粮食来表示呢。你的啊愤怒，那我拿这两万，但是我要请，比如说我要请师爷啊，我要请啊，就是叫秘书，我要请衙役啊，我可能请六，因为我个人办公，我个人办不了来嘛，我要请六个或者说五个衙役啊，帮我去什么呢？干活，他们的工资呢，也是从我这两千担粮食里发给他，明白吗？这么说明白了没有？明白了。对，这六万的粮食不是孔子一个人吃了，他有多少人跟他打工？当然他那当时不知道有多少个学生跟他做活干活啊。总之这个一次性发给呢孔子六万担，这是一年的啊，一年的粮食啊。那么你要吃那粮食，带着粮食能够保存两到三年啊，尤其是中国的谷物，不是米啊，不是米，吃那个粗的那种粮啊，粮食不是米啊。过了不久，有人向卫灵公说孔子的坏话，就重伤，重伤孔子。那孔子怎么样呢？也遇到了一个呢，就卫灵公派一个叫公孙于贾的人呢，频繁出入孔子，就监督他，监督孔子，就不放心他。孔子呢也不想得罪卫灵公，这个在魏国待了十个月啊，就离开了魏国。就孔子这个人呢，就他人的遭遇就这样子。然后第二次他的一个匡义啊，匡义就是中国古代的一个叫陈国啊，一个地方的几个人觉得孔子像那个杨虎啊，杨虎呢以前伤害过匡人啊，姓匡的人啊，那么那个匡人呢就把孔子抓起来，把他抓了五天，发现孔子不是杨虎，就误会了。误会了的时候，他的学生颜渊就问他，老师啊，我们差点以为你死了。孔子说，我还在的，我哪里敢死？姓匡的人呢，就觉得孔子呢，就情况很紧急啊，同学们呢，就是说啊，都很害怕，就正常人心里嘛。孔子被抓了，孔子说啊，我的孔子他们相信命运啊，孔子儒家相信命运。文王寂寞武不在此乎知乎，天子将上斯文，后世者不得与斯文也。天子上斯文也，匡人其辱。啥意思啊？这话啊就是没意思的。用白话文讲，说周文王死完了，周朝的文化不是在我这里吗？上天要把周朝的文化传承下去，如果我死了的话，
周王的文化啊，周朝的那些啊礼啊那些礼法啊，那不叫文化，这个翻译的这个不对啊，这是别人的翻译啊，我是复制过来的，因为周朝的礼法不没有了，就周朝的文明不传承没有了嘛，我怎么能把，我怎么能死呢，对不对？所以呢，上天会保佑我，然后把周朝的这个啊文明呢，周朝的这个礼法那个传承下去吧。天子上去就是，所以狂人呢不会保持，就这句话告诉什么事情呢？孔子是相信命运的啊，我的命中不该死就不会死，我命中该死的时候自然会死，你着急也没用，就是说，明白这个意思吗？孔子是相信命运的，他不相信因为看得见的神，因为有生命的那个神，儒家相信一个命运啊，就今天有一个啊姐妹啊，她叫我，因为我写了一篇文章，写一个基督徒啊，你要认识到自己啊的使命和责任，你就能够理解自己的人生的遭遇，不至于苦读了。他说你是不是相信命？我说不是，我这是预定啊，预定上帝预定我们的使命是什么，不是命运啊。你搞成命运的话，你就跟孔子一样了。大家预定论那个，哦，今天就没办法讲这么多了。和孔子的命运是两码事啊，但我们有些人呢就分不清楚，他的神的认识有问题啊。他把上帝的预定当成了孔子他们的这个宿命啊，那就麻烦了啊，就麻烦了，就讲不了这么多了。你自己啊，在生活当中，今天我给你讲的，提个醒，你做下笔记，回到家里跟爸爸妈妈或者跟你的默示讨论一下，预定论和啊这个命运啊天命啊论有什么不一样啊？孔子是相信的人有命啊，命中注定。你要死你就会死，命中不注定你没有死啊。我的诗文天罗啊，我有使命把周朝的啊周王朝的礼法制度传承下去，我现在还没做好，我怎么能死呢？你就不能死啊。孔子就说他就离开了啊，这些学生来到了那个做啊宁武子的一个家臣，读宁啊，心里的宁不是宁，立宁，宁武子啊，家臣就离开了，就这个意思啊。就孔子这时呢，他不是那种乐观的人啊，就是一个遇到环境呢，不是说很紧张的人，就这个人，他相信命，就这样的。这是儒家的思想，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啊，就儒家这个教义啊。那么这个儒家的教育，甚至是严厉批判的，因为他把那个上帝的那位神当这个死掉了的神，这个教义。这是很可怕的啊！上帝是又真又活的神，那我们如果把上帝给的预定变成那神，这不再是个活神了，他是个啊，是个啊，像个手表一样的，像我这手表一样放着拧紧了的，这么滴滴答答响而已啊，是吧？所以我请问同学读一下以赛亚书65章11节，何启生你读一下好吗？何启生你读一下，以赛亚书65章11节。好，多少呢？65章11节，以赛亚书。啊，好。但你们这些离弃耶和华、忘记我的圣山，给食欲摆宴席，给天命盛满调和酒的。好，基督教的堕落啊，他不是说我不相信有这位神了，我也不理他了，不是的，他把这个神变成一个使命，我运气很好，变成了个预定论，变成了命定，反正天命啊，这神不管事啊，就是我们按照上帝命定的原则生活，就变成天命了，就跟儒家一样的了，这就是基督教的堕落，这是耶和华神所憎恶的啊。儒家是怎么讲的呢？《论语·颜回》里的这个故事啊。一个叫司马牛忧他很担心说啊，人都有兄弟，我的兄弟死了。那个孔子的学生子夏跟他说啊，我听说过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啊。君子你恭敬，做人恭恭敬敬，没有过犯啊。人恭敬啊，也没有啊，有礼有貌啊，就真的。我们四海之内皆兄弟，你不要担心，你没有兄弟，你亲生的兄弟死了，别担心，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啊，这个命中注定的事情。当然，我们呢还是兄弟，这个意思。就
这生死有命，富贵在天，也不是人力可强求的。人啊，尤其是我们底层社会里的人，我们很容易相信命啊，相信命中注定啊，这个是神所重用的，知道吗？一切掌管在耶和华的手中。这个预定人信仰，小教练问的是人对上帝当信什么，人对上帝当尽什么本分和责任，你不要把这两者事情搞混啊。就稍微猜一下，孔子就是这种思想啊。再讲一个故事啊，这孔子的离开了匡义啊，这文言文你慢慢看啊，我就给你讲一下，离开了匡义，然后就来这个叫溥义的，叫溥县，一个义就是一般是县啊，分邑，古代叫分邑啊，来到他的魏都啊，住在一个啊叫瞿伯玉的家里头啊，瞿伯玉家里的当时的魏灵公啊。魏国的也，魏灵公有个老婆。老师，哎，可以慢一点吗？啊，慢点讲啊！啊，对不起，我一激动啊，谢谢你啊，提醒。魏灵公呢有一个老婆叫兰子，非常的美漂亮，但是男女关系方面呢也不是一个很干净的女人啊。魏灵公就派孔子说啊，派人到对孔子说，我夫人想见你，但是呢，孔子本来他不想见这个女人的啊。但是人家国王来的命令，请你去，你不能不给面子啊！他就去拜见了兰子啊！这兰子就是那个古代的一个围帘，不像今天这个狮子了，它是个葛藤啊，葛藤做的啊，葛藤做的这个帷帐。孔子进门呢就拜了他两拜啊，然后呢，夫人呢就是身上的一个佩玉，叮当的响啊，在这里也以礼相待啊，这事情呢就过去了啊，然后回来了啊，就这么回事。我们知道就这么一件事情啊。然后孔子的学生就不高兴，不高兴为什么？这名气不太好，你孔子是一代名师，你跟那个风骚啊名气不太好的女人怎么样呢？你去跟她单独在一起干嘛了？你去干嘛？他的学生就觉得怎么样不好啊？孔子就发誓啊，发誓说，哎，我口不言心啊，如果我做了什么口不言心的话，就是我不诚实啊，做了什么不诚实的话呢，老天爷会惩罚我，老天爷会惩罚我，叫赌咒啊，就是发誓，这事情就这么过去了啊。然后呢，卫灵公呢就每天呢就跟他的这个夫人兰子呢到出宫呢游览，孔子呢也坐了第二辆车。啥意思？孔子是啥意思？你应该和我商量国家大事，对不对？我来到你魏国，不是要没饭吃的，你再来。孔子不是为了搞找份工作啊，填饱肚子啊，不是的，他是有政治理想的，他要传承这个周朝的礼法。问题是这卫灵公怎么样呢？搂着美女啊，不理他。所以孔子就感叹了一句话：“吾未见啊，好德者如好色也。”这人的本性呢、都是比较好色的。男子长得非常漂亮，问女的啊，于是卫灵公呢，就把孔子呢就撇在一边，专门去呢跟美女生活在一起，忘记了他该做的事是一国之君啊，应该怎么样呢？跟人家讨啊。就从远方来的一代贤人啊，一代君子啊。孔子来了，你怎么来？你跟人家交流一下嘛，对不对？交流如何治理国家，如何改变社会啊，对不对？然后呢，孔子就没办法，厌恶这个卫灵公，太好色了。吾未见好德者如好色，就这句话来的。孔子说，在这个美色的面前呢，人呢挡不住啊。就这意思。还有一些故事啊，慢慢的跟大家讲。孔子呢，离开了。曹国就是叫宋国啊，就他的原来的国，跟他的孔，跟他学生呢叫排演这个礼仪啊，怎样礼仪的？就是宋国有个叫司马啊，桓颓的人就杀掉孔子啊，一个人想杀他，那个人的力气很大，拔了棵树啊，孔子呢就跑了，孔子就走了。那弟子就催他，你赶快走了，你别走得太慢了。孔子说，上天把天生德于玉，就是上帝把这些德行降在我身上，德行那么呢
这个还腿呢，不能够把我怎么样，就是我有天赋使命，我这个人呢不能把我怎么样。他就孔子的相信命还是相信命，对，他这个命不是啊上帝的使命的那个命啊。孔子去了中国啊，他就跟他学生呢走出了路啊，互相不见了啊。有一个人呢对他的学生子贡说啊，东门呢有一个人，东门就补到那个城墙了啊。泥土啊打得夯啊，有个人长得额头的像唐尧啊，古代的唐尧啊，那脖子呢像高陶啊，肩膀呢像子产，我们没见过他这三个人啊，然后呢腰一下呢像夏禹一样啊，只是呢脊瘦疲惫，人长得很瘦啊，很高大，很疲劳的样子，像个丧家之犬，就是没啊丧家狗样子。子贡呢把这个话就告诉了孔子，孔子怎么了？没觉得你骂我，他讲的也差不多，他说是确实也差不多啊。虽然我的形状呢未必像那几个名人一样啊，但我像上家之犬，确实是这样子。虽然孔子怎么样呢？他不是个斤斤计较的人，你知道吗？他是个心思想很豁达的人，不说你骂我两句了，讥笑我两句怎么样呢？我就给你干起来，跟你打一架吵一架，抓你的小辫子，不是啊。这个故事人家说上家这个是骂他，有点羞辱他的意思，就是没。哎，孔子本身他并不是缺饭吃，我要找个衣食，他是为理想来奔波，希望哪个国家的君王呢啊，明君加贤臣，他是贤臣，他希望遇到一位明君呢使用他，就这么他的理想，然后实现他的那个周朝啊周公的那种治国梦想，这是他的愿望，但是没有找到啊。鲁布要不是好色啊，要不是贪玩啊，一个贪玩好色怎么的，或者政治动乱，他没办法实现他的愿望和理想，他只好啊在周游列国呢到处奔波，确实很辛苦啊。这种人在中国社会是也是少有的，人家都是搞钱搞捞名捞利捞地位，对不对？何必像孔子这样子为理想而奔波？所以理想的这从人的角度来说，我是很尊敬孔子。我很尊敬孔子啊，你看最近已经很不容易了的，知道什么？孔子到了陈地啊，就陈国啊，啊，但是吴王夫差啊，这打仗，这我后面怎么讲啊？孔子呢在陈国呢就待了三年，啊，待了三年啊，当时的啊，说一个这个故事呢，在陈这闵啊啊。成昏啊，成昏啊，这个昏沌呢，大家注意啊，没有人自己叫做昏沌嘛，昏沌是后代的人给他写历史，每一个人写到啊，我是昏君的，不能这么说啊，啊，成昏就是司马迁给他取个绰号，或者说啊，司马迁之前啊，这个春秋啊以后，中国人喜欢跟那个人呢评价一个字啊，这个成昏沌呢，问孔子，问那个荐啊，荐的事情，孔子就告诉，就说明孔子很博学啊，很博学啊。讲的这个剑的来源，那么孔子呢啊，带了陈国，到陈国呢就受到了掳掠，就楚国啊、晋国就攻打陈国啊，孔子在陈国就待不下去，就回去啊，听说我家乡就是尤其学校啊，就是原来他教的学生在鲁国啊比较有出息的，他就回鲁国去了。就离开了陈国啊，还有五分钟时间啊，跟大家讲一下孔子呢，过了这里是讲的是，在那个魏国啊，一个叫溥仪啊，经过溥仪的时候，溥仪呢把扣掉了孔子啊，并且带了五辆私人的车啊，跟随孔子啊。他遇到了孔子，请教孔子啊一个结盟的事情啊，要孔子呢跟他啊盟誓啊，就发誓啊，要帮助啊这个溥仪的人。那么孔子呢就跟他立了一个约啊，立了约了以后呢，但是他又跑到魏国去了。他的学生就问他：“哎呀，你当然不是在溥仪那个地方跟人家发过誓吗？”发过誓以后你怎么又跑了呢？孔子说啊，这样子定的盟誓，人家强迫我定的盟誓啊，怎么样呢？啊，
没有什么意义和价值啊，上天神灵那也不会啊，也不会听的，就什么意思呢？孔子是什么意思？这是中国人的，这叫什么？这叫权变啊！就说话不算数也无所谓，知道吧？说话不算数也无所谓。大家记得那个约书亚记吗？约书亚记得那个，那个基遍人和约书亚不定了一个约嘛，是吧？那个约有没有遵守下去？有没有？我们同学都跑了，有遵守下来。为什么？因为你定的约是在耶和华神面前定的，你被骗是你的愚拙，对吧？你被骗是你的愚拙，但是你约书亚跟基遍定了以后，你再不能叫什么动基遍人一个指头，因为你在神的面前立的约。这就是我们中国人立约，从孔子啊到现在，我们所有的盟约只是暂时性的利用别人。盟约，那如果就是背叛盟约会发生什么？盟约就是蒙你的约。盟约往往是蒙你的约，蒙你拐坑你，坑你有可能坑，有可能不可能，有人是蒙你一下。挖坑。比如说我们中国和英国定的那个中英联合声明，就现在就作废了，叫什么？就作废了。我再给大家讲个故事啊，宋朝的时候，南宋啊，南宋跟那个北方的啊。蒙元打仗，南宋打不赢元朝，然后呢，南宋的宋理宗啊，就派人去到北方去谈判，说我们愿意订盟约，然后呢，我们愿意降服给你啊，北方的那个元世祖啊，咱们那个忽必烈他们啊，忽必烈就叫手下的人抬箱子，那种文书过来，就说你们什么时候遵守过你的约定？你什么时候遵守过你的约定？这一箱子约定，你现在还给我订约有什么用？因为你订的约怎么样呢？就是蒙我，蒙约就是蒙别人。孔子订这个约啊，就是蒙对方的。当时孔子要逃生，那个仆人相信啊，你发了誓啊，你在神殿面前发了誓，怎么了？你就要负责任。子贡认为也是如此，但是孔子不认为，他因为孔子那个神是不会说话的哑巴神，他根本就不理会，是吧？所以我这几千年来，我们国家都这样，没人守约，守成约，傻啊，过马路的时候怎么样呢？照样过马路，这没有红绿灯，没有车，照样过，是不是这样的？谁跟你守约？那有些人就是这样，结果被车撞了。其实大多数人还是这么过了，极少数人被车撞了，就是他脑子不灵活，人家说他傻，憨头憨脑的，对，是吧？就孔子就这样的嘛。王位孔，你这孔子，他的身份就不守约的，约就是蒙你的，合同也是这样的。暂时我们就跟约见，真正过程，我做生意，我跟人家一起做生意，做过生意嘛，不守的。然后卫灵公就问他啊，我们可不可以讨伐蒲地？可以啊，为什么可以啊？孔子说你去讨啊，讲了很多道理啊，就是说，为什么可以啊讨伐？叫蒲地人就是说啊，蒲地不行，那个人呢、啊，那个人啊，卫灵公说，蒲邑是用来我用来防御晋国的啊，楚国的屏障。如果我们魏国的军队讨伐了蒲邑，恐怕就是说，就唇亡齿寒了啊。孔子就是不懂这些、啊、军事方面的啊，那里的男人有绝食的志气，女人有保卫西河的志气，我们讨伐叛乱者只不过是事无不能、啊、但是卫灵公呢就没理会他、啊、卫灵公这件事情讲的关键呢，孔子凭自己的意气用事、啊、他没有这些国家、啊、战略的眼、啊、这个呢卫灵公他有战略的眼，就是说什么呢，我不能够把蒲地给干掉，如果蒲地没有了的话，我就唇亡齿寒、啊、所以他没有理会孔子的意见，孔子就感叹、啊、苟应我者啊，积月有成三啊啊，就是说如果国王应我的话，我一定让你这个国家的三年时间有大的改变、啊、就是人家不用他、啊、就是孔子没有军事战略、啊、这种、啊、地缘政治的这种思想，老师要照现在说的话就是个书呆子，那也不至于、啊，
就是每个人有专长，但是每个人有自己的专长，他是不善于做战略布局，是这个意思。孔子绝对不是书呆子啊，他周游列国啊，他你读过他的我读过他的《论语》啊，他讲话非常有智慧的一个人啊，非常或者是非常聪明的一个人啊，只是呢没有不擅长这个事情，我们国家领导人也不擅长，就过大过于煎烙饼，一下子搞计划生育，一下子不搞计划生育，没有战略眼。一下子把民营企业搞得老板赶到国外去，一下子现在要重整民营企业的信心，啥意思？就是没战略眼光，知道吗？这就没有战略眼光，一下子左，一下子右，是吧？像炒烙饼一样的，一下子这边煎黄了，炒黑了，又要煎黑了，那边煎黄了，就这样，没有战略眼光，这是另外一回事啊。才干他每个人有才干不一样啊，我们今天在讲这一些啊，后面我再会讲一次孔子啊，一定把孔子让大家呢有个整全性的了解啊，不要把他当成神，也不要把他当成流氓地痞啊，他不都不是，他是个人，有他的优点，有他的不足，有他的才华，有他的缺陷啊，他是个真实的人啊，明白吗？而且他的思想是中国文化的一个象征，它影响了中国2000年古来的历史，影响知识分子的言行，它的一举一动啊，是中国文化的一个符号，所以大家认真学一下啊。我们实验的材料不是肖老师编写，是司马迁编写的啊。我们这结束祷告，有问题的话也欢迎你问。我们在天上的父亲，希望我们同学能够了解孔子啊，这是我们啊中国2000年啊文化的一个符号，一个象征。啊，他不是偶像，也不是败类啊，他是个文化人，是个知识分子，是个教书先生。天父，求主怜悯帮助我们啊，在这世界上面，我们能够啊传福音的时候，不至于有什么拦阻或者抵挡，能够啊把孔子这块石头从我们的福音的路上给搬走。天父，求主怜悯和看顾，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